我选秀女的时候，全家胆战心惊，因为我说话不过脑子，他们都害怕我这毛病会对韦家九族产生灾难性的影响。殿选的时候，太后问我怎么看三从四德，我说香无宁是这样的。皇后咳嗽起来，皇帝却笑了，留牌子吧。我从小就管不住我这嘴。我及笄的时候，妹妹眼馋祖母留给我的如意金步摇，向母亲撒娇。一向偏心的她果然不负众望，阿旭，你是姐姐，好东西自然要分于你妹妹的。我说不。母亲板起脸，这样小家子气传出去对你名声多不好。我说阿娘，占不到便宜的人才会骂人小气。母亲和妹妹气得转身走了。我不明白，你们还没回答我呢。我不会说话，在家族里是出了名的。年节里灯花爆了3爆，祖母笑，菩萨保佑，成哥明年定能考得功名。我没忍住，祖母，菩萨又不是王八池的乌龟。成表哥第一大爱好逛青楼，第二大爱好喝花酒，能考上我就是菩萨，菩萨就是我。大年初一我就被罚跪了祠堂，因为在家里不受欢迎，所以及笄之后，阿娘就忙着张罗给我相看。阿爹的官位不高，因此肯与我商量婚事的公子也不太多。我样貌还不错，只可惜我的嘴会说话。红娘引我见杜公子，我看着他那鼓胀如皮球的肚子，脱口而出，不必不必，我最近吃素。杜公子气红了脸，我赶紧道歉，对不住，朱公子。他更生气了，下次相看我绝不能说话。杜公子太胖，于是红娘引我见以瘦闻名的梁公子，他对我的相貌挑剔，下巴圆了些，以后每餐需少吃，女子不能过重。我绝不能说话。他很满意，性子倒还柔顺，与我颇匹配。我还是没忍住说话，不成不成，人跟竹竿不通婚。梁公子拂袖而去。我阿娘很愤怒，你到底要嫁什么样的？我的要求也很简单，我想嫁看起来不会为难我的。我不知道为什么家里这么急着把我嫁出去。很快，一道圣旨为我解了惑，皇帝要选秀女了。如果我在选秀时说了什么大逆不道的话，那皇帝绝不会是摔门出去那么简单。不仅我们一家的脑袋都会大猪小猪落玉盘。我爹娘非常懊恼，没有当机立断将我嫁出去，只能在我出发前再三叮嘱我少说话，最好不要说。我背负着九族的期望入了宫，别人家都是期待着女儿一飞冲天，我们家的期望很朴实，活着就行。但是结果十分出人意料，我被留下了，我还被封了贵人。我爹惊了，我娘傻了，我祖母赶紧去看灯芯有没有爆花。从此我就是韦贵人了，十分直言不讳的韦贵人。送我入宫那日，全家都在哭。来接我的工人感慨，贵人母家当真舍不得您。自然舍不得。我入宫之后，全家就可以过上提心吊胆的生活了。我微微一笑，我决定在宫里秉持非必要不开口这一准则，尽量让家里人活得再久一点。就连给柳贵妃请安的时候，她独独忘了给我赏赐东西，我都没有开口提醒。还是皇后发话，柳贵妃才莞尔一笑，怎么韦贵人自己不说？哑巴了吗？我也希望，但是我忍住了，只是默默行了个礼。柳贵妃板起脸，出入宫就这样拿腔作势的给谁看呢？我没忍住，给皇上看啊。柳贵妃大怒，好啊，怎么让你这样的狐妹子进了宫？我很疑惑，大家不都是狐妹子吗？否则选秀女时为何只挑漂亮的？其实只要皇后娘娘母仪天下便好，我们只要让陛下开心，睡得畅快，生得出，嗨嗨。皇后剧烈地咳嗽起来，正如选秀时那样。我赶紧住嘴，刚刚没忍住，又开始直言不讳了。柳贵妃气白了脸，你说本宫是以色侍人？我安慰她，没事，我们都是。柳贵妃委屈的眼圈都红了，本宫和陛下年少情深。皇后赶紧拍了拍她的手，韦贵人还小，才入宫又不懂规矩，妹妹不要跟她计较。她转过头，面色严厉，顶撞贵妃，3个月不许侍寝，在每日抄写女则和女训。我低头认罚，是。出了宫门，其他秀女安慰我，皇后娘娘这样严厉，苦了你了。她们一个个拿着柳贵妃送的礼物，显然已经忘了是谁先挑起的祸。柳贵妃本来想营造孤立我的氛围，但大家现在很明显都被带偏了。我叹了一口气，贵妃得宠，连皇后也要避其锋芒。皇后就叫我过去罚抄，我老老实实的过去，多谢娘娘。
皇后纳闷，谢本宫什么？我说，娘娘罚了我，柳贵妃就不能再罚我了。就算柳贵妃去跟陛下告状，3个月之后陛下也就不记得了，我就还是韦贵人。皇后板起脸，放肆，但她脸上又露出很浅的一抹笑。别人都说我古板严厉，你倒是不怕。我嘴上又没忍住，娘娘古板，说明绝不会越雷池半步，所以只要我遵守规矩，娘娘就不会对我严厉。我不怕规矩，我就怕没规矩。像柳贵妃那样想一出是一出的，我无法招架。皇后仔仔细细地打量我一番，韦贵人，你这张嘴也不知是福还是祸呢。我很感动，起码皇后觉得还是有福的可能性。她没让我抄写，只叫我喝茶闲话，到了时辰就让我回宫。只是出门前她迟疑了一会，我流利地接过话头。娘娘放心，我今日一直在抄女训，娘娘跟我一句闲话都没有，我一定会维护娘娘的形象的。她被我逗笑，竖起一根白玉似的手指在唇边，嘘。其实皇后娘娘很年轻，笑起来也很美，不比那柳贵妃差。我就这样每日来喝茶。其他入宫的秀女都见过了皇帝，有的封了位分，有的得了赏赐，只有我天天往皇后宫里跑。柳贵妃在见我的时候笑得很开心，韦贵人，每日陪伴皇后娘娘的感觉如何？可不是人人都有这样的殊荣呢。我点头，是啊，我也觉得每天很开心。柳贵妃狐疑地眯起眼，她有点摸不太清我的套路，但我估计她还是给皇帝吹了点枕边风，因为皇帝很快就召了我前去。才入宫3月就顶撞了2次贵妃，韦贵人，你胆子很大。我不吭声，我胆子不大，我是嘴巴很大。皇后罚你，你可怨皇后？我摇摇头，可怨贵妃。我继续摇头，那便是自我反省了。我没忍住，我又没错，皇后也没错，此事也怪不了贵妃。我悠悠地看着皇上，贵妃看不惯我，不过是因为我入宫时封号最高，要给我个下马威罢了。其实跟臣妾无关，此事不过一场阴差阳错。皇帝终于转过头来正视我，那就是怪朕喽。我的9族在阎王面前一闪一闪亮晶晶的，我赶紧闭嘴，臣妾不敢。他冷哼一声，这个时候知道自称臣妾了。我赶紧解释，臣妾和陛下又没有夫妻之实，这句臣妾委实自称的心虚。他摸了摸光洁的下巴，颇有兴味，韦贵人是抱怨朕冷落你了。我用力咬住嘴巴里的肉，快闭上啊，死嘴！大错已成。晚上我被洗干净，送入了皇帝的寝宫。一番令人迷惑而疲惫的搏斗后，皇帝问我，爱妃感觉如何？因为很累，所以实话脱口而出，不舒服。皇帝那边的空气僵住了，我没发觉，自顾自地说下去，臣妾下次再不顶撞柳贵妃了，她平日里脾气不好是应该的。侍奉陛下，她委实是辛苦了啊。皇帝把我赶了出去，这事儿第2天就传遍了6宫。皇后百思不得其解，怎会如此？我很惭愧，因为我说事情不太舒服。皇后咳得惊天动地，一旁的柳贵妃脸红得像猴屁股一样，其他宫妃们纷纷捂住了脸。你，柳贵妃指我的手抖得不成样子，你成何体统？我赶紧跪下，娘娘不要生气，臣妾不知其他人是怎样，分不出好坏，胡说的。柳贵妃尖声尖气，你还想比较？我嘴巴一点都不吐露，陛下有后宫这么多人呢，臣妾也就一个，大胆！柳贵妃跳起来，来人，给我掌她的嘴！皇后的脸沉了下来，柳贵妃，本宫还在这里呢。柳贵妃勃然大怒，韦贵人大逆不道，大放厥词，掌嘴还是轻的。皇后垂下眼，韦贵人不过是说床子之上，宫妃不宜沉溺，这句话错了吗？我抬头看去，皇后唇边有一丝讥讽的笑没来得及掩去。柳贵妃冷笑，皇后很包庇韦贵人，却把陛下放在哪里？皇后重新恢复了平静。陛下吗？她抬起眼，陛下自然在皇极殿。柳贵妃拂袖而去，走之前她瞥我冷笑，侍寝当晚就失宠的，你是第一个。我没放在心上，只琢磨原来我之前的判断错了。皇后根本不怕柳贵妃，之前只是懒得计较。其他人都散去，我跪下给皇后请罪，都怪我这张嘴。皇后却和颜悦色，韦贵人，你叫什么名字？我惊讶地抬起头，皇后莫不是被我气疯了？但还是老实答道，臣妾名为旭，家里都叫臣妾阿旭。她笑了起来，本宫没看出来，原来你这样鲜活可爱。她站起身，
看向远处碧蓝的天。本宫原来不知道为何那日皇帝执意要留下你，今日突然懂了。放心，你不会失宠的。3日之后，皇帝又找我过去了。这一次他咬牙切齿。听说前几日他一同长大的御前侍卫偷偷摸摸带了几本书进来，如今正摊开在我面前。我大惊失色，《花鸟风月》第3册。皇帝更是惊恐，你看过？我说，这不就是市井里广为流传的风月读物吗？桃花姑婆所著都出到第3册了吗？他很愤怒，你怎么能看？你是朕的宫妃，你这是不守妇道。我眼皮都不抬。德容严公，哪条说了女子不能看书了？他脸色涨红，这又不是什么正经女子写的书。我很想住嘴，可是我控制不住嘴巴。那你欣赏完了不正经女子，还要来教导我这个正经女子，你说谁更不正经啊？皇帝大怒，他已经忘了叫我过来是要睡我的，他现在只想赢下这场嘴皮仗。我是男的，我舌头有自己的想法，那你去看男子跟男子的故事啊，别看了，读了欣赏了女子的故事，转头还又骂又嫌又唾弃。朕是皇帝。我立刻麻溜地跪下，臣妾有罪。皇帝趾高气昂，现在想起来认错了。我说，陛下是陛下，一句话就能灭了臣妾的9族，臣妾的家人还想多活几年。皇帝哑声，半晌他开口，规格之中不论这个，你起来吧。我站起来跟他面面相觑，显然双方都从刚刚激烈的争论中清醒过来了。皇帝有点泄气，沉默半晌后，他没话找话，你之前看过第2册？我来了精神，赶紧点头，第1册最好，小凤仙和玉公子桃花树下幽会那段，那叫一个活色生香。皇帝听得很有兴味，我讲的兴起，甚至开始演了起来。说着说着，他终于想起来晚上叫我来干嘛来了。上一次我很认真地按照宫里教习嬷嬷的规矩，不动不喊，柔顺乖巧，任皇帝采撷。这一次我决定按着自己的意思来，因为他明显什么都不会，甚至中间我啪地打了一下皇帝的手臂，不是那儿。他喘息着，声音又恼又急，我知道，你帮帮我。好吧，我感觉当一个不正经的女子好似更快活些。皇帝召见我的次数渐渐多起来，因为他突然对市井话本起了浓重的兴趣，而我在这方面博览群书。再见柳贵妃的时候，他的脸色就不太自然，他有点虚张声势，怎么如今得了几次宠就不把本宫放眼里了？我很奇怪他这种想法的来源，还是规规矩矩给他请安，贵妃娘娘万安。他不说话，但一直盯着我，一会咬牙切齿，一会冷若冰霜，半晌挥挥手让我走了。过几日皇上又召我，午睡被吵醒，我没忍住抱怨几句，怎么这个时候叫我？宫人偷笑，贵人得宠，这是好事啊。我睡眼朦胧地往前赶，差点没跟柳贵妃的侍女撞个跟头。她怒视着我，好啊，本宫的裙子都被你泼湿了。我没说话，只好似没睡醒一样盯着她看。柳贵妃挥挥手，一盏汤盅就交到我手上，既然你打翻了本宫给陛下熬的引子，那就由你送进去解释吧。我有点无奈，娘娘，她已经匆匆走了。我看着手上的引子，然后一口饮尽，管他什么东西，没了我就不用解释了。甜甜的，挺好喝。我整整衣服，然后在寝殿前整整衣服，轻声请太监通报。对方诧异而轻声道，娘娘，陛下没有召您前来啊。我还没来得及反应，身后宫人拖着词中的手突然一松，清脆的碎裂声在静悄悄的寝殿里格外刺耳。我还没来得及回头看，那明显是被人吩咐过的宫人，就听见一个睡意朦胧的不悦声音，谁啊？太监赶紧轻声，是韦贵人来了。他问你就非得说吗？原来不合时宜的说话这样讨人嫌。我赶紧连滚带爬的进去请罪。皇帝面上看不出喜怒，谁让你来的？我老老实实的，没人让我来。他很不耐烦，正武气的时候最讨厌别人打扰了。我叹了一口气，我也是，可惜我得罪了柳贵妃，如今她想让陛下厌烦我，就出了这样一个损招。皇帝沉默了一会，你这样直愣愣地说出来好吗？我很悲伤，臣妾嘴巴不由得臣妾。他去眼看我，你现在好像不太怕我了。我很诚实，陛下圣明，就算要杀我也不会牵连我的9族，这样臣妾就不怕了。我感觉他欲言又止，但我还是假装自己是个木头一样滚了出去。一通折腾我也清醒了，便去探望皇后。她正在看书，看见我便微微一笑，你来了，仿佛招呼一个朋友。
我说：“娘娘，我不明白。”她咳嗽2声，仍然笑盈盈地看着我：“你被柳贵妃陷害了。”我沉默片刻，娘娘明察秋毫。她笑了笑：“柳贵妃小时候见过陛下，曾数次跟陛下一起玩耍，也算是有缘。”皇后这话说得委婉，原来不过是这样的年少情深，也值得柳贵妃这样对我。我喝了一口茶，我还是不明白，茶又苦又涩，正如我一直以来的心情。我们明明都困于这后宫，一辈子出不去了，为什么还要互相折磨？皇帝喜欢谁跟我有什么关系？是我让他选我的吗？是我自己要选秀的吗？还不是他下的旨，他选的人。我嘴巴秃噜秃噜地说了出来，皇后的笑意更大了。你跟我年轻的时候一样，听我爹说不许我考科举，让我进宫的时候，我也是这样一堆道理。我抬起眼睛，然后呢？话说出来，我才觉得我傻。这还用问啊？她都是皇后了。娘娘，你想考科举啊？她仰头，露出下颌漂亮的线条。我从前是被家里当作男孩养大的，哥哥学什么，我便学什么。年少的时候还经常穿男装出去玩。其实哪里是我爹不许，是世间不允许，只是用我爹的嘴说出来而已。皇后闺名杨碧如，是江南杨家的大姑娘。我希冀地看着她，江南是什么样的？我从小没有踏出过京城一步。皇后微微一笑，气候优渥，1年可种植2季占城稻，河道纵横，商业发达，赋税可达全国1/3，富庶之地才养得出世家。江南世家底蕴悠久，可惜有点太悠久了。她轻轻叹息。我愣住了，她没跟我说什么江南烟雨，没跟我说什么诗词情长，她说种植、赋税和河道。我小心翼翼的：娘娘，那你以前是不是跟杨侍郎一起学了很多策论和治国啊？皇后娘娘的亲兄长如今已是侍郎，很受皇帝重用。她轻轻倚在菱花刺绣的软靠垫上，心不在焉道：我的嘴巴这样靠不住，一句轻飘飘的话就这样滑落，好可惜。您为什么要做皇后呢？她愕然看向我，我才意识到自己说了什么话。娘娘恕罪。皇后笑了起来。是啊，为什么呢？自从上次打扰皇帝午睡，她就没再召见我，我就天天在皇后这里读书。她很喜欢读史书，偶尔也看点市井民俗。我只喜欢看市井民俗，在皇后的监督下，不得不看点史书。皇后提醒我，半个月后就是皇帝万寿了。我不以为意。娘娘，我家对我没有位分要求，如果他们知道我现在没有了在皇上面前出现的机会，他们会很高兴的。皇后沉默一会，这样啊？我耸耸肩，他们觉得我是个性子古怪的人。我从小就记性极好，不管是记书还是记事，话都说不太清的时候，我已经学会了观察，所以我知道自己这张嘴是不讨人喜欢的，因为我总是把一些令大家都难堪的事实说出来。小时候姑母探亲的时候抱怨婆家苛刻，不许她出门，祖母也跟着骂。我心直口快，祖母，我娘出门你不也不许吗？被罚跪了1日祠堂。出来之后，我阿娘又抽了我手板子，叫你胡说。我很委屈，阿娘。她抱着我叹气，你阿爹不打我不骂我，出门这点小事什么要紧，你还在你祖母面前提，倒显得我小肚鸡肠。我更加不解，那日阿娘你抱着我哭什么？明明是你自己说阿爹风流，祖母严苛，如今我说了，阿娘你又不语，然后我又被罚跪了1日祠堂。皇后笑得又咳又喘。人是这样的。我叹息，娘娘莫笑了。她甚至要求你再说点别的故事来听听。我苦着脸，娘娘别闹。她笑够了，问我你为何会成为这样独特的姑娘呢？我很迷惘，我也不知道，我就是从小就觉得这世间我不知道怎么说。皇后很冷静地看着我，荒谬，对，就是这个词。但是我其他姊妹都很文静之理。我叹息。皇后笑了笑，那又如何？京城已经有很多名门闺秀了，可这么多年我也只瞧见一个阿旭。我很感动，于是问皇后，那独特的我万寿节能不能不给陛下送礼啊？我没钱。皇后咳嗽2声，不行，你不仅要送，还要送的别出心裁。万寿节前1天，皇帝召了我，明日就是万寿节，朕给你个机会，把贺礼先给我。我的表情可能不太好，皇帝狐疑地看着我，你不会没准备吧？我抹了把脸，怎么会呢，陛下，呵呵呵呵呵。他面无表情，
你真的没准备。我很诚实，臣妾以为陛下不会再召见臣妾了呢。他顿了顿，你在怪我？我瞪大眼睛，怎么会？臣妾绝对没有这样的想法。皇帝的表情松动了些，他握住我的手，示意我坐到他身边，真的不怪朕。我含情脉脉地点头，跟陛下在一起，不死就行。他甩开我的手，你什么意思？我娓娓道来，陛下是掌握我生死的人，而我给陛下递过去的把柄实在太多了。陛下，你跟豺狼虎豹关在一个笼子里的时候，你也觉得活着就行吧？皇帝挑眉，我是豺狼虎豹？我觉得自己的脑袋摇摇晃晃，于是机智地露出一个谄媚的笑，是才貌双全。龙精虎猛，狼奔使突。皇帝叹了口气，什么乱七八糟的。他将我拉过去，罢了，我也不怪你没准备贺礼，咱们算扯平了。不是，我突然开口，轻声道，其实我准备礼物了。我凑到他耳边，低声几句。皇帝的眼睛瞪大了，真的？快给我看看。我立刻拿出准备好的一沓雪浪纸。皇帝立刻细细品鉴起来。他时而皱眉，时而惊叹，时而迷惘。他抵住我，我觉得这个地方可以再改进一下。我咬住嘴唇，这次不是我想说话，而是想忍住嘴里的声音。阿旭，你这礼物真好。他厌足的叹息。我努力从汹涌澎湃的晕眩中清醒过来。陛下过奖了，叫我李寻。我顿了顿，阿寻。他的眼睛笑起来的时候含情脉脉，我突然想到了柳贵妃，他以前也是这样看着他，然后就沉迷了吗？我也不是不能理解他，我不理解他，就因为李寻生了我的位分，有必要陷害我吗？太后正在勃然大怒，因为我近日送给李寻的图画，神奇的跟他从前最厌恶的人喜爱的图案一样。这图是我从内务府随便找来的，表面上跟柳贵妃没关系，但是跟我有仇的只有他。我弱弱的，太后娘娘，臣妾真的，韦贵嫔心思单纯，定是被陷害的。帝后二人异口同声道。我很感动，皇帝睡了我，新鲜感还没过去之前，他维护我是正常的，但皇后只是为了我。不过他们两个人看起来都很生气。母后，这件事情必得彻查。李寻冷下脸，有人竟敢将手伸进后宫里。皇后轻声接过话头，臣妾定会查清楚，还韦贵嫔一个清白。他们二人对视一眼，你们为了我并肩战斗的样子，好好笑。皇后叫我起来，韦贵嫔就先在本宫那里禁足吧。我赶紧答应下来，这样的好事过了这村就没这店了。皇帝看了他一眼，还没说话，太后冷哼一声，皇后倒是颇维护这个丫头。她叫我抬头，细细端详，你莫非是那个说乡下人才遵守三从四德的秀女？我赶紧应声，是，那个时候臣妾年少无知。太后问，好，那我再问一句，你如今入宫了，怎么看却撵之德呢？不做教子的美德啊。我才张了张嘴，皇帝赶紧喝止，他声音不好听，别让他说话了。太后皱眉，让他说。我说，有好吃的东西不吃，有舒服的轿子不坐，娘娘，你觉得这人怎么样？我痛心疾首，怎么看都是个傻子。太后沉默片刻，帝后二人紧张地看着他。突然他展眉一笑，说得不错。太后悠悠道，从前贤贵妃就是这么个傻子，总是要这样装模作样，皇帝封了她贤还不够，还要教训我。皇后赶紧陪笑，如今娘娘也知道了，韦贵嫔是个心直口快的性子，不会做这样的事。太后嗯了一声，不是她做的也要查。皇帝微微一笑，自然是的。皇后挑了挑眉，我看见她眼光沉沉。没人招呼柳贵妃，就算她现在脸色一片清白，大约她也想不到这件事竟然是这样的结局。柳贵妃没什么实质性的处罚，只是她的春熙宫突然间便寂寥了下去。李寻是个心善的人，她仍然是贵妃，所以她召我去的时候，我还是去了。我这个人嘴巴不怎么规矩，行为上就很守规矩。来人的态度比平日恭敬了许多，对我口称娘娘。柳贵妃还是打扮得很漂亮，只是表情有些惆怅，年少深情。也不过柳贵妃难得在我面前露出几许悲伤和疑惑。我叹了一口气，娘娘，年少没有情深，年少只有冲动。我试图安慰她，你还有大好日光在后头呢，每天都在往前过，何必执着年少呢？柳贵妃摇摇头，
你不知道，其实她不是厌弃了我，是厌弃我的家族了。她倚着门框，不像贵妃，倒像闺中的小姑娘。其实柳贵妃也是个合格的大家族大小姐，天天说青梅竹马，其实私底下一口一个柳家前途。陛下年轻，锐意进取，柳家太老了，太大了，站在他要走的路中间。我低头，他娶你的时候不就是图柳家根基深厚吗？柳贵妃笑了笑，我相信不是，但是她的眼睛里落下眼泪。我只求她看在这么多年的份上，饶了我父母一命。我打了个冷战，柳贵妃才不仅仅是轻浮的宠妃，她是个聪明人，可她竟然只求父母性命，这样卑微的要求，那其他人的下场更无法可想。她预感到了皇帝要对她家下手。我问，你不恨李寻吗？她摇摇头，我的命罢了。我看着她，其实你也恨，但是恨的话你就活不下去了，所以你不能恨。柳贵妃笑了笑，韦贵嫔，你为何总是这样爱说话？迟早你要死在这张嘴上。我说，我敢说，贵妃娘娘，那你敢不敢恨？我规规矩矩地向她行礼，如同我初见她时那样。从前我看画本子，公子与小姐婚后便是花好月圆夜，可是月亮不会总是圆。柳贵妃曾经也有个好结局，但她不是执笔人。我们都不是执笔人，李寻是吗？好像也不是。我问皇后，皇帝真的会对柳家下手吗？她放下书，微笑地看我，若柳家肯与陛下站在一条心上，想必是不会的。我忧愁地看着她，娘娘，那杨家呢？皇后没说话，半晌，杨家大姑娘杨碧如才轻声道，我不知道。她目光沉沉，陛下的新政动摇了贵族世家的根本，爵位递降世袭，不出几十年，贵族世家也要不在了。既然连娘娘都不会赞同，那又有谁会赞同呢？她笑了笑，站在世家对面的人会赞同，想讨好皇帝的人会赞同，现在只看谁愿意做陛下手上的那把刀呢？我突然觉得很悲哀。皇后娘娘在说这些事情的时候，眼光闪闪发光。我甚至觉得，如果可能，她十分愿意去做那把刀。杨碧如她不想当皇后，她想青史留名，她想干出一番事业，她亦正亦邪，她争强好胜，她有着普通男子一样的理想，但她又比他们强太多。她宁愿短暂但是绚烂的活过。但杨碧如还是成了皇后。皇后笑着看我，咳嗽几声，不说那些了。我不知道我为什么为她感到难过。我既没有要名垂青史的愿望，亦不是世家贵族的小姐。我一个小小的官家女，如今成为四品贵嫔，已经是许多人求之不得的了。我仍然觉得惆怅。这种惆怅的心情，在听说户部尚书严金的夫人疾病去世的时候达到了顶峰。她是三品诰命，所以丧事要上报皇后。我看见皇后的脸上难得出现了怒意，她默默坐在椅子上，我小心翼翼，娘娘。她缓缓转头看我，姚君入宫几次，我都见她脸上有伤痕，这次大约也不是疾病，是被严尚书打死的吧。我失声叫了出来，娘娘。她撑着额头，呼吸声十分沉重。我按住心口，我没有被打，没有被骂，就算以后皇帝冷落我，我也仍旧会衣食无忧的在宫里过完这一生。那么心里这股怒火和恨意又是从哪里来的呢？这种恨意犹如最细微的鹅毛绒钻入我的骨髓，刺挠得我坐立不安。那股难受的劲儿从心口涌向四肢百骸。我说，娘娘，我好像生病了。皇后摸了摸我的脸，阿旭，别哭了。皇后以内廷的名义下了一份诏书，书质真亮，才容双绝，然所是非偶，遭人曲意，视若赃货，虐童见利。皇帝很委婉地问皇后，这样是不是有些过了？杨碧如微笑，陛下，臣妾这是问过姚君，他授意臣妾这样写的。李寻小心翼翼的，皇后，严夫人她不是去世了吗？皇后仍旧微笑，是啊，她都去世了。皇帝便不再过问。李寻见我样样不乐，以为我还是因为柳贵妃的事难过。她虽然还是贵妃，但不过一个虚衔。我赶紧开口，不是的，臣妾已经不再计较这事了。他亲昵地搂住我，你倒是大度，那为何还愁眉不展？我含糊道，这几日替皇后娘娘处理杂事，知道姚君夫人的事情，所以。李寻叹息，是，我也觉得气愤，可若朕连这样的事都管，难免会被人说手伸得太长。我也叹了一口气。李寻点点我的鼻子，罢了，别再想了。我有些口不择言，若是我们的女儿遇到这样的事，你也会觉得
李寻惊喜地打断我道：“你有孕了？”我看着他充满喜色的脸，犹如一只泄了气的皮球。没有。李寻对这件事情并不关心，他仍旧笑眯眯：“你已经想到咱们有女儿了吗？”我愣了愣，很诚实：“没有。陛下，我不想要孩子。”他失笑：“你这样口无遮拦，幸好遇到的是我。若你嫁的寻常男子，光这句话就能治你的罪。也罢，咱俩还年轻，不急于一时。真是鸡同鸭讲。我是真的不愿意有后。”李寻不懂，他不懂就罢了，但是他将严金从户部尚书提拔到尚书令，这就不是不懂的问题了。我觉得李寻他脑子有病。娘娘，您不生气吗？我问皇后。她已经恢复了一贯平静的面容。我当然生气，但是在无计可施的情况下，生气也没有意义。杨碧如是个很冷静、很务实的人，反而是我长吁短叹：“娘娘，为什么呢？”严尚书令是难得6不里站在陛下这边的，所以陛下不会对他怎么样，起码现在不会。皇后解释道：“他为人精干，长于计算，这么多年也为陛下做了很多事。”我沉默了一会，难怪他那个时候为了悼词还专门来找了娘娘你一趟。皇后继续看书，在没有女人的朝堂，无人会真正在意女人的生死。我感受了一会，那股无力的痛楚从我身体上掠过。总有什么可以做的。皇后安抚地笑了笑。严大人扣了1年的俸禄，在姚军的墓前行了礼，宫里的长宫太监去念了悼词。阿旭，我们能做的就是这些了。我咬住嘴唇，可是您是皇后，是天下女子之首，难道就这些吗？皇后微微一笑：“阿旭，做到皇后靠着家族和皇帝，不是我挣来的，没有出过力，自然没有真正的权利。”我嘴快：“那按您的说法，这世间没有给女子攀爬的道路了。”皇后闲闲的单手之仪：“不错，你是个聪明人。”我很沮丧：“娘娘。”她轻咳2声：“你就好好当你的韦贵嫔吧。”我不想当了，我不想见皇帝。于是我告诉内务府，我这几日不太舒服。李寻还让太医过来给我瞧病，我看他最有病。我还没想好要装病几天的时候，太医却都去了皇后那儿。皇后病倒了，我才知道皇后其实病得很重了。她一直咳嗽，半夜都睡不着。如今她不再费心掩饰病容，我才看得清她毫无血色的嘴唇。李寻沉着脸在外头听太医报告。我跪在皇后榻前，紧紧握着她的手：“娘娘，您别抛下我。我入宫以来这样的嚣张，这样无拘无束，就是因为皇后一直的包容宽纵。从前我还疑心过，以为她要抓我的错处，可她没有。皇后永远笑着听我胡说八道，听我大放厥词。您会好起来的。”我安慰她，也安慰自己。她很轻地摇摇头：“如果不是你，我早就撑不住了。你跟别人都不一样。”她浅浅一笑：“你说的很多话都是我想说的。”她转过头看着窗外悠远的天空。我从小就不明白，为什么有这样多无法理解的事。小时候江南闹水患，我出去看见满眼的饥荒。圣人说老吾老，幼吾幼，可仍然有卖儿卖女的父母，亦有遗弃老父老母的孩子。这世间这样不公不道，我想做些什么，我可以做些什么，可我却不能。为何不能？为何不能啊？我的眼泪滂沱而下。我想起皇后对皇帝推行削爵制的评论，她这样的聪明，这样的一针见血，明明困在这后宫里，却仍旧有一双明亮的眼睛。可是如今这眼里的光已经要暗淡下去了。同是一母同胞，哥哥就可以，我却只能当一个被供起来的皇后。我趴在她怀里：“娘娘，您可以的。”她摸摸我的头，然后你出现了。你这样的直言不讳，你什么都不怕，横冲直撞，你就像一个真正活着的人。阿旭，看到你，我终于觉得自己不再是孤零零的一个了。我擦干净眼泪：“娘娘，看到您，我才觉得自己找到家了。”杨碧如懂我的反抗、颓丧和怨恨，直言不讳，是因为我心里的痛苦无法排遣。我跟李寻有肌肤之亲，可是真正跟我亲近的是杨碧如。不要抛下我，我哀求道：“我不想再一个人了。”他摸了摸我的脸颊：“我累了。”我不眠不休地守在皇后榻前，连李寻照我也不理。最后他常常陷入昏迷，我也不敢离开。难得这次我喂药的时候，他没有抗拒。他笑吟吟地看着我：“精神好似好了些，这段日子辛苦你了。”我撒娇一样把脸歪到他手上。他看着我：“阿旭，我是个懦弱的，你可别学我。”
我偏过头去，他温柔地擦去我的眼泪，我心头郁结难解，这才给自己憋出病来。你想开些，陛下喜欢你，你会过得很好的。我笑笑，他很愉悦，这才是我的好阿旭。3个时辰后，杨碧如就走了。李寻匆匆赶来，看见我的一瞬间，眼里闪过心疼。为皇后是急，也不必做到这样的地步，受了这么多。我抬眼，娘娘她怜我甚多。李寻亲手将我扶起，你跟她姐妹情深，我明白。你明白个屁。丧仪之后，他把我升到了妃位，其中一个理由就是我恭敬皇后，重情重义。有些宫妃不服气，我上升的速度有点太快了。韦妃娘娘的运道确实不一般，一入宫就跟先皇后结下深情厚谊，该说她会巴结，还是说她放得下身段，将死之人也不怕晦气，还整宿整宿的守着我，和颜悦色的从他们身后走出来，这有什么晦气的？你们这样羡慕，以后我死的时候也让你们去侍奉。太后提醒我，现在皇帝看重你，你也要为妃嫔们做个榜样。我很平静，娘娘不用担心，陛下他只是一时兴起，等他厌倦了我的直言不讳，就会把我贬回去的。太后想反驳我，但可能又觉得我说的是实话，只得含糊过去。这丫头的嘴啊！也有宫妃想要讨我的好，求我在皇帝面前举荐的，臣妾一定会成为娘娘的左膀右臂。我百思不得其解，难道我就没有占有欲，没有嫉妒心，没有愤怒吗？我现在不想理他，和不想他跟别人睡不矛盾。我很坦率，不行嘞，我不喜欢李寻跟别人睡觉，光是想我就会生气，所以我不能举荐你。没了杨碧如，我在宫里简直是大杀四方。没了他，没过多久，就有人把我的话传到了李寻那儿。我很安详地坐在宫里，日光正好，皇帝很难得的白天来了我宫里，我俩更多时间是晚上见面。因着杨碧如的离开，我也很久很久没有这么近的看见李寻了。他目光沉沉，身形也有些消瘦。我恍惚想起，其实他跟杨碧如相识也有7、8年了。李寻冷着脸看我，我很平静。陛下是为了问我的罪来的吗？他自己找了个地方坐下，答非所问。你现在连茶也不给我喝了。我只好去给他泡茶。隔着蒸腾的水汽，我们遥遥相望。你说不想我去别人的宫里，是真的吗？我毫不犹豫地点头，自然是真的。那我来你宫里好吗？我很坦率，不好，我看着你就烦。他眼里的情绪很复杂。过了很久，我们之间的水汽已经消弭，滚烫的茶水也不再冒烟。阿旭，你为什么不怕死？我为什么不怕死？我愕然地看着李寻。李寻的眸光十分锐利。你在我面前从来直言不讳，不是因为你真的不聪明，嘴巴比脑子快，而是你根本不怕死。你一直挑战我的底线，你想死，你希望我让你死。我静静地看着他，他是个聪明人，真讨厌。你就这么讨厌我吗？我看着他，摇摇头，我不讨厌你，相反，我很喜欢你。我对你有独占欲，我喜欢跟你待在一起，我喜欢跟你有肌肤之亲。只是我无法开心了。我落下泪来，没有皇后娘娘，我没办法开心。李寻把我搂在怀里，你入宫以来就跟皇后亲密，她居然离世，你一时受不住也是有的。我不知道。我说，我觉得我不仅仅因为这个事情伤心。他捧起我的脸，怎么样能开心些？我再给你生一生位分，你父兄可有出息的。我定定地看着李寻，他是个好人，可他的好无法让我在未来漫长的宫廷岁月里欺骗我自己。我可见的未来里，我无法保证不去怨他恨他。李寻没有错，但他的存在站在杨碧如的对面。我说，陛下，我只想要一样东西。我抱住了他，然后说道，自由。江南永州的富庶之地，来了个说话口无遮拦的女人。我丈夫没死呢，我只是跟他分开住，不为什么，烦他，但是又要靠着他生活。他又有钱又有闲，也许是钱多的没地方花了，他便开了一个小小的钱庄。其他的大钱庄一开始还警惕了一阵，再后来听见这钱庄只借给富人，差点没笑掉大牙。因为他借出的款项实在太小了，每次只会借出额最多半两银子，最低10文钱都借。富贵人家的夫人小姐自然不会来借的，那借给谁呢？借给卖花的小丫头，卖豆腐脑的大娘，卖刺绣的小媳妇，买点花子，赊点豆腐，购入一些丝线。女人吗？那个女人笑眯眯的，心思重，感情深，
借了你的钱，比你还怕还不上。喂，老板，这是还你的钱。刺绣的小媳妇抿嘴一笑，多谢你，我这次赚了这个数，以后我妹妹也跟着我做这个。我麻利的收钱，在账本上画去一笔，将欠条还给他。喂，老板，我老家的婶娘听说您的钱庄，她想问问她能不能借呢？能够真正做一些事情，我才会从无尽的虚无中挣脱出来。我拿着杨碧如留下来的财产，开了这家钱庄。卖花的小姑娘开始稳定的给几个大宅供应鲜花，按照他们的要求培育花种。卖豆腐脑的大娘换了一口大锅，每日能招来更多食客。我的钱庄坏账率很低，别人从前叫我娘娘，我心头总是惶惶。如今他们叫我为老板，我应得很爽脆，这是我应得的。他是做什么的呢？绣娘左右看了看，凑过来教我写字的。我被他逗笑，我以为你不识字。他哎呀一声，不是男人的那种字，女人的字，我认得。我抬起头，他教了我一种字，你瞧，看上去是指甲掐在皮肤上的一道一道，但是我教你认，它贴在我耳边。江勇，你输。